甲你人条条，予我陪你唱同调，分担你的忧，你的愁，甲你的哭，哭完心事就无了了。雪白羽毛点缀，歌手林俊逸穿着白色西装，大露古铜色结实胸肌，搭破以往斯文小生形象，这次让粉丝眼睛大吃冰淇淋。你是我的 number one， yeah， 我的情人，我的心，我的梦，我的灵魂，给一个人，我的情人，我爱你。相信我是你的梦中情人。切换动感曲风，让台下观众跟着节奏摆动，独特嗓音让歌迷听得陶醉。林俊逸暌违九年再度举办个人演唱会，吸引大批粉丝朝圣。同样在中秋连假开唱的还有他。其安智英继今年四月来台开唱后，九月的最后一天再度来台，吸引近2000人到场支持。他更开心的走下舞台，与粉丝近距离互动，超级宠粉。他也直呼不敢相信，今年能再度与台湾粉丝见面。民视新闻陈嘉龙、胡从恩台北报道。